三国演义第37回，司马徽再见名士，刘玄德三顾草庐。书接上回，却说徐庶一路来到许都，拜见了母亲。母亲一见徐庶，惊讶地问：你咋来了？徐庶就说：您给我写了封信求救啊，我当然就来了。徐母听罢勃然大怒，拍桌子骂徐庶道：自古忠孝不能两全，卢玄德仁义无双，你既然辅佐他就好好干，怎么就一封假信把你骗来了呀？什么时候你变得这么蠢了？玷污祖宗，我真是白生了你了。这一番话骂得徐庶连脸都不敢抬起来。而徐母骂完转入屏风之后，没多久就听到家人回报，老夫人上吊自杀了。徐庶见母亲为了自己而死，几乎哭倒在地。随后他将母亲葬在许都城外，自己呢则居丧守墓，再也没有搭理过曹操。这边徐庶的事儿告一段落，那边刘备则打点礼物，准备去拜访诸葛孔明。这一日恰巧司马徽前来拜访，刘备则趁机问起了诸葛亮的事儿。司马徽便笑道：孔明与柏林崔州平、颍川石广元、汝南孟公威，还有那徐元直，五人皆是好朋友，然而孔明是其中最有才的，他常常吟诵梁父吟：姓纣800年之姜子牙，望汉400年之张子房。我觉得孔明与他们也差不太多呀。刘备越听越兴奋，第二天就来到隆中寻人。到了卧龙岗一问，诸葛亮竟然不在家，无奈之下刘备只得留下性命暂时离开。在回去的路上，刘备偶遇了一位容貌轩昂风姿俊爽的青年，刘备就上前问：您是卧龙先生吗？那人一摇头：不是孔明，我乃柏林崔州平。哎，不是正主啊。刘备炙热的心也有点凉，回到了新野。又过了几天，得到回报说孔明回来了，他赶紧叫人备马，要二访卧龙岗。时值隆冬，朔风凛凛，瑞雪霏霏，张飞不开心了：哦，这大冷天出去找那个什么诸葛亮，真是吃饱了撑的。刘备则说：哼，你要是怕冷你自己回去。张飞听了也就没敢多说别的。路上他们来到一间酒店，听到有两个人互相作歌唱和，言辞间颇有深意。刘备呢下马就问：请问二位谁是卧龙先生啊？不巧两人还都不是孔明，一人是颍川石广元，一人是汝南孟公威。唉，又认错人了。刘备只好继续前进，来到卧龙岗，只见草庐门前一帘：淡泊以明志，宁静而致远。再往里看，一个少年拥炉抱膝，正在吟诵诗歌。刘备没有再犹豫，直接上前见礼。然而这回啊又错了，这少年是孔明的弟弟诸葛均。刘备差点没一口血喷出来，没办法，这正主不在，他只好再留下一封书信，遗憾地回去了。不过刘备还没走远，就见一人暖帽遮头，身披狐裘，骑着一头毛驴踏雪而来，口中还吟诵着梁父吟。这回总归是了吧。刘备滚鞍下马，上前施礼：卧龙先生啊，我找你找的好苦啊。那人还没说话，就听见后面诸葛均追了出来，说：这不是家兄，是家兄的岳父黄承彦。现在我很想替刘备说一句：孔明怎么见你一面真的好难。罗贯中为啥要这么折磨刘备？朋友见了，弟弟见了，连岳父都出场了，就是没见着孔明真人。其实啊，罗贯中这么写是犹抱琵琶半遮面，是为了吊足刘备的胃口，更是为了吊足看官的胃口啊。那现在刘备回到新野，重整旗鼓，要来三访草庐，这回又会发生怎样的故事呢？
咱们下回分解。